鱼汤拌饭是。行，再炒2个菜很快，10分钟搞定。好。我申请那个端道菜上去。好嘞，可以可以。好嘞。我肉松。哇，来吧。来坐吧，朋友们来。来，为了美好的彩虹的一天啊，为了那道彩虹吧。然后为了黄老师今天终于不用排练，有时间给大家做饭。欢迎大家。然后也欢迎我们齐溪、超越，还有南飞和小何来到我们的蘑菇屋，可以吗？我这段发言非常好，开心，特别擅长发言，主持人嘛。好，来吧，吃饭。好吃，好吃。哇，哎，吃苦瓜了吗，朋友们？这个苦瓜好好吃，没有什么对，没有苦瓜味儿，确实好吃，是吧？苦瓜好吃，我说吃。鹏鹏，你又找什么去了？吃点饭吧。你可以盛很多很多，然后分我一半吗？没问题。来，就省得我起来了。鹏鹏是不是真的长得很好看？我真的觉得鹏鹏好，我好吃鹏鹏的眼。他我们家的鹏鹏妹妹都好好看，对对，是不是？对也不知道当时怎么选出来的。我心中的影帝啊，鹏鹏。谢谢谢谢。我们孙仲颖他不就是影帝吗？哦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不会说话，哎。主要我把工作都交出去了。对啊。你对我的工作好一点啊。换了一只小狗狗，对，没有，最后换成的水蜜桃。水蜜桃在我这儿，然后最后我得到的好像是你的小狗。小狗狗，哎，我小狗狗在我这儿，心吧，是心。哦，对，玩桌游是吗？你们？不是桌游，是一种情感的一种暖身游戏。虚拟货币交换。如果黄老师你只有一只手可以捧一个东西，你会捧什么？回答我，你只有一只手可以捧一个最宝贵的东西，你会捧什么？捧这东西啊？捧哏呗。可以很大。就是对你来说最重要的是捧哏啊。不，你说一个东西是吗？那肯定是孩子。好，那你现在有什么困惑吗，黄老师？就是孩子不在啊。好，那我跟你交换好不好？行。我把我的工作，最宝贵的我的工作给你。我的工作呢？换你的孩子，这不行。不是，你必须跟我换。你这是违法的，你知道吗？在咱们贩卖人口的全球都不行。因为我的工作有态度是陪你了，就是你孩子带给你的缺失由我来，我在工作当中为你填补，可以吗？就你当我孩子呗。可以啊，我没问题，我既可以当小猪佩奇的妈妈，也可以当你的孩子。那现在问题来了，我的困惑，你的孩子可以解决吗？我的困惑是如何停止衰老。可以啊，你老跟孩子在一块儿，你就不衰老，对吧？好，这就是南飞带我们暖身的内容，很有意思，真的很有意思。王老师，我想求助你个事情。你说。那个，我们想演一段，你看过30分钟的和那个1个半小时的。你说演哪个是吧？对，你觉得我们抽出来哪一段比较好一点？因为它是这样啊，你要演70分钟那个吧，肯定很好看。但是30分钟大家看懂，你不能从70分钟里嘎一段出来，不行，人看不明白了。好，我们演妇产院这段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好，这样好不好？我来看一下啊，现在是7点18分，你们去排练厅稍微蕊一下，然后需要什么跟我们说。好。然后我们9点半准时开演。行。就是什么样子就是什么样子，可以吗？可以。那我们需要一个音效老师。音效老师。你们介意不会的人去学一下吗？我们不介意。我来，我可以。行，
那我们俩就撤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你们的音效老师是跟着你们一起排的？不用那么早，他们先顺词，他到时候诓你，你就去。对对对，我好，放轻松，放轻松，放松，去吧，去吧。好，走吧。加油！加油！需要我们 call 我们。好。二姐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都特别想有一个自己的排练厅和剧场，就不用太大，就像这样就特别好。你先顺词，然后我这边先把音乐跟蓝牙连上。小曼。我正式的通知你，你被我挟持了。我们相处以来，我没有亏待过你一天，给你吃最贵的营养品，我连一顿螺蛳粉都没吃过。然后音乐收，音乐键收啊。谁？哎，小姐，你这样吐我很难清洗啊。哎，小姐，不好意思，没找垃圾桶不。不要说那4个字。不要说那4个字。白晓，有谁啊？姚希，姚希。我姓姚叫希，姚希，咱俩高中同学，一个年级的。哦，不记得了。哎，你是江西人啊？咱们认识很多年了，杨超越。常看常新。江西西米辣椒。哦，你认识我弟弟？你还有个弟弟呢？对啊，就150斤那个嘛，你认识那个是吧？哦，对。对，你现在110不认识啊？其实你家里有一个S 码的、M 码的、L 码的、XL 码的，然后每次不同的系、不同的体型、不同的兄弟出去。对。但是要商量好了，就是他今天出去了，你就不能出去了。录娃你我今天可以来录，我可以来录节目啊。那不行吗？一查档期2个人，怎么收钱？还是很认真的在讨论这个话题哦。还是跟以前一样幽默。哼，又上班又怀孕，是不是比较累啊？你干活，实习生不干，能不累吗？他让我半夜睡不着。你听我说啊，现在我们就拿着本儿，我们不用去演戏，我们就顺词儿，把词儿先记住，我们再演戏，好吗？你先拿着本儿，不然你光想戏，然后又要想词儿，就会比较累，因为时间比较紧。他不是我的福气，他让我每天都很难受。等我啊！好，这里出现了一个问题，咱俩今天没有那个道具。到这里之后，二姐那句话一定要盯着我说。你妈欢迎你吗？对，啊，这个就是很零度的感觉，就挺好的。你在回避，怎么看出来的？行为心理学。是你聪明，你什么都知道。